醒狮计划原来是为了打醒一头雄狮。咱们以前以为醒狮计划是因为以色列要化身雄狮，变成一个雄狮来屠戮中东，没想到他却把中东的雄狮给打醒。道德经云：将欲歙之，必固张之；将欲弱之，必固强之。同志们，以色列雄心勃勃，开启雄狮觉醒的军事行动。本想着学那卧薪尝胆的越王勾践，一招撅起，威震四方。谁料如今却是张飞穿针，大眼瞪小眼，自个儿这头的雄狮到底醒没醒，都成了谜团。反而结结实实地打醒了另一头真正的中东雄狮伊朗，扑向了自个儿。要知道，伊朗老早便放出豪言，要对以色列来一场万箭齐发般的饱和式打击。这剧情比《水浒传》里梁山好汉劫法场还刺激。以色列要是不能速战速决推翻伊朗政权，那可真得小心被这头雄狮反咬一口，最后落得赔了夫人又折兵的下场。欲知这其中的来龙去脉且容我摆开八卦阵，细细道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友记，我是大钊。先说以色列这场雄狮觉醒军事行动的由头。这以色列在中东这片土地上一直有着自己的鸿鹄之志，就像当年曹操挟天子以令诸侯，意图在地区事务中掌握主导权。此次军事行动以色列一开始是信心满满，仿佛自带主角光环，想着能像《封神演义》里的姜子牙率领大军横扫千军，建立不世之功。可现实却给了他一记响亮的耳光。行动开始以后以色列的表现就像没头苍蝇乱撞，各种情况频出战略目标模糊不清，战术执行漏洞百出。说好的雄狮觉醒，结果倒像是醉汉舞剑，毫无章法。再看伊朗这边，人家可不是吃素的。伊朗在中东那地位就好比三国时期的东吴，占据着险要之地，底蕴深厚，实力不容小觑。伊朗老早就放出狠话，可以对以色列进行饱和式打击，这可不是空口说白话，而是有着实打实的底气。从军事角度来讲，伊朗拥有庞大的导弹库，这各类导弹就像杨家将里杨家二郎手中的长枪，数量众多且威力巨大。伊朗的导弹技术经过多年的发展，已经具备了相当的水平，无论是射程还是精度，都能对以色列构成严重的威胁。其短程导弹可以覆盖以色列周边地区，中程导弹更是能打到以色列的腹地。这就好比在以色列家门口架起了无数门红衣大炮，时刻瞄准着以色列的要害。说到以伊之间的矛盾，那可真是一部24史，都不知道从何说起，根源颇深。先看宗教层面，以色列以犹太教为主，伊朗则是穆斯林什叶派的重要力量，两大宗教信仰差距巨大，冲突不断，就像《西游记》里的佛道之争，理念不合，纷争不休。领土跟资源方面，虽然双方没有直接的领土争端，但在中东地区的影响力跟资源的争夺上，却是针尖对麦芒。这就好比战国时期的各国为了争夺天下霸权，在利益上寸土不让。再看政治立场上，以色列背后有美国撑腰，美国在中东的战略布局需要以以色列这颗棋子，而伊朗则一直坚持独立自主的外交政策，他反对美国的霸权主义，与美国针锋相对，这也导致以伊关系长期紧张，如同《水浒传》里梁山好汉与官府的对立，水火不容。从军事战略角度分析，以色列此次军事行动若想推翻伊朗政权，简直比登天还难。伊朗地域广阔，有着充足的战略纵深，就像《三国演义》里的蜀地，易守难攻。以色列即便凭借先进的军事装备，在战争初期取得一些优势，也很难深入伊朗腹地，彻底掌控局势。而且伊朗的军事动员能力极强，一旦进入战争状态，伊朗民众能够迅速团结起来，全民皆兵。这场景就如同木兰辞中万里赴戎机，关山度若飞的全民抗战，让敌人陷入人民战争的汪洋大海。再看以色列自身，虽然军事力量在中东地区首屈一指，装备精良，士兵训练有素，好似《隋唐演义》里的秦琼，武艺高强，装备豪华，但以色列国土面积狭小，资源有限，经不起长期战争的消耗。一旦战争陷入持久战，以色列就会像强弩之末，势不能穿鲁缟，后勤补给、兵员补充等方面都会面临巨大的压力。而且以色列周边阿拉伯国家对其态度复杂，一旦战争局势失控，周边国家很可能会介入。到那个时候以色列就会陷入四面楚歌的困境，
就像当年项羽被刘邦大军围困垓下，处境堪忧。从国际局势来看，美国作为以色列的好大儿，在这场冲突中的态度至关重要。美国一直以来在中东推行霸权主义，扶持以色列既是为了维护自身在该地区的利益，这就好比战国时期大国扶持小国，为的是在战争中占据有利的地位。但美国如今也面临着诸多国内国际的问题，是否愿意倾尽全力支持以色列？别到时候既有外患又有内因，这确实还是个未知数。但是如果美国对以色列的支持力度不够，以色列在与伊朗的对抗中就会更加被动，而其他大国如大俄、熊猫等，在中东地区也有着自己利益诉求跟战略考量，他们的态度跟行动也会为以伊冲突产生重要的影响。俄罗斯与伊朗在军事、能源领域都有着密切的合作，在一定程度上会支持伊朗，这就像三国时期的孙刘联盟，共同对抗强敌。中国则一直主张通过和平谈判解决国际的争端，反对战争，呼吁各方保持克制。这就好比古代的和事佬希望化解矛盾，避免生灵涂炭。那么以色列该如何破解眼前的困局呢？难道真的只能等着被伊朗这头雄狮撕咬？依我看，以色列首先得冷静下来，不能再像热锅上的蚂蚁团团转，要重新审视自己战略目标，学习《孙子兵法》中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的智慧，深入了解伊朗的军事、政治、社会等各方面情况，制定出切实可行的战略计划。在军事上，以色列不能盲目冒进，在发挥自身的技术优势，采取灵活多变的战术，避免陷入伊朗的人民战争泥潭。他可以学习当年空城计的智慧，在军事部署上虚实结合，迷惑伊朗，寻找战机。在外交方面，以色列不能只依赖美国呀，要积极拓展外交渠道，改善与周边阿拉伯国家的关系。这就好比战国时期的合纵连横，通过外交手段分化对手。但是这招对于小椅子来说可能更加困难。要知道周围既是哈马斯，又是胡塞，又是也门，群狼环伺呀。以色列跟他们的关系就不用我赘述了吧。所以这招要走下去，也是一个旷日持久的路子。所以这个时候以色列也应该积极的回应国际社会跟和平倡议，尝试与伊朗进行和平谈判。毕竟冤家宜解不宜结，通过和平谈判解决争端才是最明智的选择。要知道人家的导弹啥时候能打完还未知呢，你也就这点国土，你能顶得住吗？其实这就像《三国演义》里诸葛亮的联吴抗曹，通过外交手段实现战略目标。在这里呢，以色列显然是高估了他好大儿美国的实力。要知道美国固然强硬，但是他正跟东方大国正处于一个两极交换的关键时期。如果搞不好，这一波操作下来，美国很可能也就那么回事儿。再说伊朗这边，虽然有实力对抗以色列进行饱和的打击，但也应该保持理性跟克制。战争一旦爆发，受苦的还是两国的百姓。正所谓兴百姓苦，亡百姓苦。更何况以色列的好大儿美国，如果真的全军出击，你也未必能顶得住。所以伊朗秀够了肌肉，也应该积极参与和平谈判，通过外交途径解决以色列的矛盾，避免局势进一步恶化。就像古代的贤君，以民为本，以和为贵。这场中东的狮王对决牵动着全世界的目光，不论是以色列还是伊朗，都应该以史为鉴，学习古人的智慧，在冲突与和平之间做出正确的选择。毕竟和平发展才是当今世界的主旋律，只有通过和平谈判，相互尊重，才能实现地区的长久治安嘛。这场大戏最终会如何收场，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同志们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咱们下期接着唠中东大地上这些事儿。感谢各位家人们跟大招一起在老友记燃烧青春的热血，点赞订阅不迷路，下期再见。